先来看两段舰载导弹垂直发射的视频。有没有看出啥区别来呢？前者是在发射筒里面先点燃发动机，然后再冲出来的，而后者是出了发射筒再点燃发动机的。所以它们一个叫做热发射，一个叫做冷发射。美国基本上都是热发射，俄罗斯则基本上都是冷发射。这两者到底是怎么工作的？有何优劣？我们国家的舰载垂直发射系统又是用的哪种呢？我是百科全书火箭叔，今天呢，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先来说热发射啊。它也被叫做自力发射，从字面上我们就可以理解，这种发射呢，就是靠导弹发动机点火之后产生的推力来自己将自己送出去的，原理比较简单，所以发射筒的结构呢也比较简单。只是由于火焰一开始是在发射筒里面烧的，为了避免把大家闷熟就需要有一个专门的排烟通道了。这个画面上，在导弹还没有出来前就已经垂直喷出来的火焰呢，就是发动机经过排烟道后释放出来的火箭燃气了。你看它呈现出这么细长的一溜，是因为这根烟道是一个共用的烟道，它承担了一整排发射筒的排烟任务。除此以外，好像也没啥好说的了。那么优点自然就是效率高、体积省、重量轻、成本低，维护保养啥的也很方便了。所以美国人很精啊，一早就开始使用这种热发射了。为什么俄罗斯不用呢？大概跟它的缺点有关啊。我查了一些资料，看了很多有趣的讨论，其中有一个观点呢，我是比较认同的，那就是俄罗斯早期导弹的发动机工作起来并不稳定。如果在这种情况下使用热发射的话，一旦出现问题就会是致命的，因为发射筒本身是没有动力的嘛，它就无法将出了问题的导弹给弹出去，只能任由它留在里面炸膛了。这多吓人啊！直接就把俄罗斯人劝退了。算了，你欧美胆大，你玩，你们好好玩，我还是去搞冷发射吧。所以发射筒自身不带动力呢，勉强算是一个缺点吧。另外一个更为明显的缺点，其实是高温燃气对导弹和舰体带来的影响了。你仔细看导弹每一次窜上天的时候呢，都要被自己的烈焰从头到脚烧一遍，这不是也很危险吗？尤其是随着导弹越发越大，发动机喷出来的燃气越来越猛，它所带来的隐患也就越发明显了。再加上由于用导弹发动机直接热发射呢，会在一开始用掉更多的燃料，这就损失了一定的射程嘛。所以有的导弹系统呢，还会在屁股上专门加一级起飞发动机的长段，等于就是把发射筒省下来的钱给装在导弹上了。此消彼长，好像优势也并不是那么明显了。那咱们再来说说冷发射吧。冷发射呢，又叫做外动力发射，就是通过发射筒底部的燃气发生器产生出的高压燃气，推动气缸当中的活塞，拉起底部的提弹梁，将导弹给弹出去的。跟弹弓的原理简直一模一样，区别只是这是个要命的大弹弓。由于在这种发射过程当中，发射装置是需要承受住燃气发生器所产生的高压的，所以对结构与材料的强度就提出了更高的要求，而且跟热发射的排气恰恰相反它必须要保持良好的气密性才行再加上较为复杂的导气、活塞和提弹装置，就让冷发射的整体成本呢高上了许多。但换来的嘛是安全性。由于导弹是在离开发射筒后才点燃发动机的，就不会让舰体和导弹面临高温炙烤的窘境。对于导弹本身的强度呢，也要求较低了，也对导弹的气动外形改动的较小了，有利于保证导弹的飞行性能。同时若在发射过程当中导弹遇到了一些意外，比如发动机意外点火，也可以通过外力直接将其弹出，避免了对发射装置和周围设备造成较大的破坏。所以现在普遍的认知是冷发射较热发射更有优势，也是在发射中大型导弹时的首选了。好了，该说到我们自己的舰载垂直发射系统了，它采用的是哪种呢？我们虽然在这个领域里面比美国和俄罗斯都要起步的晚，但是发展的却很迅速，经过10年时间就已经发展到了第3代了。而且它既可以热发射，也可以冷发射，是个冷热兼容的发射系统。既可以热发射体型较小的中近程防空导弹和小推力的反潜导弹，也可以冷发射大型的远程防空导弹，并且在2个技术上呢都是有突破的。下面我们就来仔细讲讲。还记得一开始说的热发射，通常都是多个发射筒共用一根烟道，并且还会让高温燃气倾泻到出筒中的导弹身上吗？这很危险，对吧？我们的第3代垂发呢，这直接改掉了这样的设计，不共用排烟道了。
而是单个发射筒自带单独的一个排烟系统。它是这样做的，每个发射筒分为内外2层，导弹放在内层圆筒当中。而在2层之间呢，留上空隙，这个空隙就是用来排烟的。当高温燃气经过发射筒底部导流锥的作用后呢，会反向经由这个空隙向外排出，短时间之内包裹住正在出发的导弹。这不依然还是把热量倾泻到了导弹身上吗？换汤不换药吗？等等这个空隙的形状并不是这样的，而是这样的。它看起来像什么？像不像火箭的喷口啊？对的，工程师就是这样设计的。再把内外2层圆筒之间的空隙做成跟火箭喷口一样先收缩再扩张的造型之后呢，就能让原本亚音速的燃气变成超音速后喷出。根据能量守恒定律燃气的总能量是不会发生变化的，但是动能提高，内能就必然会减小，而温度正是内能的体现，所以结果就是燃气的温度降低了。测试显示，采用这样的结构呢，发射筒出气处的温度至少可以降低30%，大大缓解了对导弹和舰体设施的影响了。这是热发射时的黑科技。冷发射时呢，也有黑科技啊。刚才有一个冷发射的缺点，我故意没有讲，就是传统冷发射所采用的活塞气缸式弹射装置了。由于其结构的特殊性，导弹在发射筒内的实际受力行程不到发射筒长的1半。当提弹梁撞击到缓冲器后，便与导弹分离了。之后，弹射装置对导弹便不起作用了。这也导致提拉活塞的长度无法轻易的省下来，否则就会因粗速度不足影响导弹的正常发射。而增加燃气发生药、提高弹射力的方式呢，也会使导弹过载骤然增加，而影响发射安全。那怎么才能在保证体积与提升功率之间找到平衡呢？工程师们想到了一个妙招把原本只有1级的活塞筒做成2级。先是让1级活塞筒拉着2级活塞筒和其底部的活塞一起向上跑，等2级活塞筒顶到上面的缓冲器之后呢，其气缸的进气孔正好也跟进气管接上了，于是底部的活塞继续上升，直到把导弹完全推出发射筒。这段文字是比较绕，但是多看几次动画演示，相信你能很明白我说的意思了。通过这样的结构设计，弹射缸的长度被减小为整个发射筒长度的1/3左右，却并没有牺牲发射时的功率。于是又强又小，既能装也能藏，站到了世界领先的位置。还能说什么呢？咱们再接再厉吧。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不一样的科学故事讲给你听。一个电池能够做多大呢？这是一枚纽扣电池，这是一枚5号电池，这是一枚锂电池，还有更大的吗？汽车里面的蓄电池，以及大的你可能都有点抬不动的电动车里面的电池了。还见过更大的吗？不一定了要是我告诉你一个电池可以大的像一座山，你会不会很吃惊呢？实际上纠正一下，不是大的像座山，而是那座山本身就是一颗电池。我是火箭叔，今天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你绝对想不到的一些电池，以及它们到底是拿来干什么的。对把山变成电池用来干什么呢？这个我们就要从另外一个问题说起了，那就是发电站发出来的没有用完的电是被储存了起来，还是被浪费掉了呢？其实都不算正确的答案是发多少用多少，因为在电网当中，发电与供电是同步进行的。这样科学吗？我们来看看一方面，发电端很多时候都是在看天吃饭，除了烧煤炭的热电站可以比较容易的根据需求来选择烧还是不烧，少烧还是多烧以外，水电站的风水期和枯水期，太阳能电站的白天和黑夜，晴天还是雨天，风力电站的刮大风还是刮小风，全都由不得人去使唤。这就造成了有的时候发电量天然就会多一些，而有的时候则会少一些。但另一方面并不意味着你发电量多的时候用电量就跟着多起来而发电量少的时候恰恰也有可能碰上一个高温天，用电量一下子就飙上去了，怎么办呢？目前的电网只能靠预先规划和动态调节来对两端做出平衡，这就是电力调度在做的事情了。可以看得出来他们的工作量是相当可观的。但即便如此呢，随产随消还是要付出巨大代价的，那就是要么大量能够被用来生产电能的其他能源被白白浪费掉了，要么生产出来的大量多余的电能无处可去，只能被所谓的备用负荷，也就是专门用来打酱油的用电设备白白消耗掉了，多么可惜为什么就不能把它们给储存起来，留到要用的时候再拿出来呢？难道储存电站中多发出来的电就真那么难吗？
没错，还真的不容易，主要是它们的规模实在是太大了。比方说锂电池真的很好用，但要用它来储存电站里面发出来的电，先不说技术上有多麻烦，单说要用掉多少块吧，从经济上和环保上来讲，都不是一个理智的选择。那还有别的选择吗？其实啊，一直以来都是有的。比方说抽水蓄能电站，它就是将水电站的过程给反过来，用电将低处的水抽到高处，以重力势能的形式先储存在那儿，等到要用的时候呢，再让它重新流回低处，推动发电机，将重力势能再次变为电能。其实跟电池的原理是一模一样的哦，只不过我们通常理解中的电池是将电能转化为化学能储存起来而已，并且呢也没有那么大。大有错吗？难道用重力来储存电能就不能叫做电池吗？没有这个道理吗？要是继续沿着这条能量之间转化的思路往前走的话，其实我们还可以找到更多类似的储能方案。光是用重力就有好几种，除此之外呢，还有靠压缩空气来储能的，靠飞轮来储能的等等。下面我们就分别来看看。先说用的最多的抽水蓄能，它最早于19世纪90年代就在意大利和瑞士得到了应用，迄今为止已经有100多年的历史了。抽水蓄能电站是当前唯一能够大规模解决电力峰谷困难的一个途径，但为什么还是显得杯水车薪呢？因为尽管它有技术上成熟可靠，容量也可以做得很大等优点，可缺点也相当明显啊。首先是建造受地理条件的限制，必须有合适的高低2个水库。另外呢，在抽水和发电2个过程中都有相当数量的能量被损耗，储存效率只有大约60%到70%左右，非常不划算。还有一个缺点也跟地理条件有关，它一般都远离负荷中心，不但有输电损耗，而且当系统出现重大事故而不能工作时，它也将失去作用。你只要想想，要是手机电池不长在手机上，而是连在电线上，拖在其他地方，难受吗？当然啊，用重力来储能可不止抽水蓄能电站一种啊，还有更直接的。有一个想法是直接在地底下挖一条垂直的深坑，不过为了降低成本呢，通常是去找那些现成的被废弃了的矿井，然后挂上高达几千吨的负重锤到井底，需要储存电能的时候就用电机把它拉到地面上来，需要释放电能的时候呢，就让它往下落，把发电机给带动起来。显然坑挖得越深，挂的负重越重，这枚电池的容量也就越大。它的优势应该是受地理条件的限制没有那么多，即便是在城市里面也能够办到，只不过现在还在技术验证的阶段。还有一种利用重力的方案叫做轨道电池，这个比较形象，说白了就是把一列能够沿着轨道爬上山坡的列车当成是一枚移动的电池，列车向上爬就是在充电，让它滑下来就是在放电，原理什么的都是一模一样的。不过我觉得这是最有趣的一个，有趣到它甚至可以作为一个游乐项目，游客买票上车为发电做出贡献，这才叫真正的用爱发电嘛。好了，我们再说说别的类型啊。压缩空气储能就是利用多出来的电把空气压入地底深处的天然岩洞里面或者是山洞里面，等需要用电的时候呢，再将它们释放出来推动发电机发电。说白了就是把山洞当个天然的高压气瓶，原理上也很简单啊，成本似乎也不高，可能难度最大的也就是要找到这些合适的地方了，算是有点碰运气的成分吧。而且不光是运气会出来为难你，这个时候热力学第一定律也显得不那么友好的跑出来了，因为空气压缩的时候会放热，而空气减压的时候又会吸热。要是你在一开始压缩空气的时候没有把它释放出来的热给一并储存起来的话，那么在想要把它放出来重新变回到电的时候，就要额外找点办法帮它加热了。这在早期啊确实是个麻烦，人们找不到储存热量的好方法，只好任由它散掉，然后在释放的时候必须烧天然气来重新加热，以免冻坏发电机。这一来一去啊，能量损耗相当严重，这又成为限制压缩空气储能的一道坎儿。好在最近10几年呢，随着技术进步，热量能够被有效的保存和再利用了，这道坎儿也消失了，压缩空气储能看起来也就成为了一个极有希望的方向。下一个很有希望的方案是飞轮储能了，当然也可以叫做飞轮电池，它靠飞轮的加速和减速实现充电和放电。飞轮电池中有一个内置的电机，它既是电动机呢，也是发电机，在储存电能时，它作为电动机给飞轮加速，当需要电能时，它又作为发电机给外设供电。此时飞轮的转速不断下降，而当飞轮空闲运转时，整个装置则以最小的损耗运行。飞轮电池的优点是灵活性很高，飞轮机组可以制成单元
原型，根据需要组合成更大功率的装置，并安装在负荷附近。这样既可以根据需求逐步扩展，又可以避免输电损失。但它也不是没有缺点啊，因为为了减少充放电过程中的能量损耗，主要是摩擦力的损耗啊，电机和飞轮都必须使用磁轴承，并悬浮在真空容器当中，这样才能够撑起它高达90%以上的能量储存效率。付出的代价嘛，就是高昂的制造成本啦。所以飞轮储能这块呢，未来的主要方向，除了继续研发能够提高能量密度的复合材料技术和超导磁悬浮技术以外呢，就是在降低成本方面着力了。好了，我们已经说了好几种主流的储能方案了，抽水储能、深坑拉铁、轨道电池、压缩空气，还有飞轮电池，你也知道了它们的优缺点。当然，除了这些呢，也还有别的，只不过相比起来呢，它们跟现实离得更远罢了。也许你会说啊，你看，今天我们只是依靠电力调度，不是已经把发电和用电协调得很好了吗？似乎也没有必要去发展这些巨无霸的电池呀。是的呀，这在以前，当我们更多依赖传统能源来发电的时候，问题还不大。但未来的趋势肯定是使用清洁的新能源，太阳能、风能、地热能、海洋能等等。如果没有与之匹配的储能技术，就意味着我们实际上是无法有效利用它们的。所以看起来啊，一颗电池的大小还真的是有可能远超你的想象哦。我是火箭叔，关注我，一刻不停带你长知识。保持炮管干燥看起来是一件挺重要的事，但早期潜艇由于大多数时候都是浮在水面上的，因此甲板炮就成了标配。水面打起来一时爽，可到了要下潜的时候，这些甲板炮怎么办？如何才能保证它们的干燥呢？答案是各有各的招。美国人一开始觉得甲板炮这么金贵的东西，下潜时当然是要收回来，装进一个水密舱里面，始终保持它的干燥呀。于是在以试验为目的制造出来的 M1 潜艇上，它的3寸口径小巧甲板炮就是这样设计的，既可以升起来架在甲板上提供火力，又可以收起来整个装到位于甲板下方的水密舱里面保持干燥，可以算得上是精心呵护了。等到了制造 L 级潜艇时呢，收缩的概念依然保留，只是形式略有变化，不再是整个密封了，而是把它竖起来，只让后膛缩回甲板下方，炮口和炮盾则留在了外面。而且你看我说为什么炮盾要做得那么圆鼓鼓的，原来它还得不时扮演一个水密舱盖的角色啊。不过甲板炮的好待遇呢，到此就结束了，因为它毕竟不是装饰嘛，是要讲究战斗力的，是要求大口径和大倍镜的嘛。于是块头大了，自然也就缩不回来了。这个才是潜艇甲板炮的常态，始终要留在甲板上。于是这些炮无一例外都使用了耐腐蚀的金属来制造，能用铜的地方呢就用铜，因为它可以完全裸露出来而不做处理嘛。不能用铜的地方就涂上厚厚的防锈漆，再抹上粘稠的油脂，同时保持极高的保养频率，以此来尽可能的缓解海水的侵袭。然后如果下潜前来得及呢，就用根塞子把炮口给堵起来，如果实在来不及嘛，那就直接下潜也没问题，大不了炮管换得轻一点就可以了，还不用担心开炮时忘了取下塞子引起炸膛呢。你看这张照片管子上的孔是不是特别多？那就是为了快速排干里面的海水的，说不定偶尔还能意外收获点海鲜呢。当本该使舰载机减速停下的拦阻索突然失效后，会发生什么情况呢？先来看这段画面。2016年的3月18日，一架 E-2C 鹰眼预警机呢，正准备降落在美国艾森豪威尔号航母的甲板上。一开始进行得非常顺利，它的尾钩准确地挂到了第4号拦阻索上。但是画面一转在拦阻索被拉到极限时呢，鹰眼却并没有完全停下来，反而是挣脱了它的束缚，继续往前冲了出去，很快就消失在了甲板下方。所以它完蛋了吗？出乎所有人的意料片刻之后，他又从甲板底下升了上来。2名飞行员，一名在意识到出现问题后呢，马上把油门推到最大，并收回了起落架；另一名则迅速打开飞机上的迫降舱门，以防他们真的掉进水里面。可如此默契的配合和沉着冷静的应对反而让他们不需要再用到它。在重新拉起飞机后呢，他们成功的飞回了基地，拯救了自己，也拯救了飞机，绝对堪称满级操作。要知道这可不是好莱坞的电影特效哦。当然说到满级操作，这里还有一个。2003年，一架 F-A-18 在降落到乔治华盛顿号航母上时呢，也遭遇到了拦阻索断裂的故障。虽然他没有那么幸运救下飞机，但是却依然训练有素的在关键时刻弹射逃生，至少是救回了自己一命。不过此时呢，危险却留在甲板上了。
被拉到极限的拦阻索在断掉之后呢，正以超过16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往回弹过来，横扫整个甲板啊！7名机组成员因此而受伤，其中3人还伤势严重。不过戏剧的一幕出现了。这名黄马甲平时一定热爱极限运动，只见他纵身一跃，灵巧地躲过了打过来的拦阻索，不止1次，而是2次。所以知道为什么身手灵巧这么重要了吧？如果美国最先进的主战坦克 M1A2 阿布拉姆遇上了俄罗斯最先进的主战坦克 T-24阿玛塔，谁会赢呢？咱们先来看看纸面数据啊。火力上 M1A2 装备着一门来自德国莱茵金属的120毫米口径 L44 滑膛炮，可以发射目前最新一代的 M89A4 尾翼稳定脱壳穿甲弹，据说达到了能够在2公里处穿透750毫米军制装甲的能力，而且还专门针对俄罗斯坦克常用的爆炸式反应装甲做了优化，像是 T90、T80 这样的坦克呢，穿透起来应该是毫无压力的。再来看 T-24这边，它的主炮从口径上看比 M4 的要略粗，达到了125毫米，所以膛压和初速都会更高。用的则是自己看家的 2A82-EM 滑膛炮。公开的数据表示配合其最新的真空系列穿甲弹，可以在2公里处穿透900毫米的军制装甲。你看穿甲能力呢确实要更好一些，但考虑到 M1A2 在最新升级的版本里面也加厚了自己在炮塔与正面的倾斜装甲，使它针对尾翼稳定脱壳穿甲弹的防护水平分别达到了960和590毫米，因此T-14的主炮直接跟 M1 干起来呢，还真不见得会更有优势。不过 T-14可以从射程上扳回比分嘛。当然用的不是穿甲弹了，而是反坦克导弹。跟 M1 不一样，俄罗斯的坦克，准确说是苏联的坦克，从 T-64开始呢，就可以直接通过主炮来发射反坦克导弹了。在10公里的范围内，俄罗斯最先进的 3UBK-21 短跑运动员，只要来一次攻顶操作，应该还是会对 M1 造成不小的威胁的。毕竟那句话是怎么说的？First look, first kill， 先见先杀。作为号称第4代主战坦克的 T-14呢，在车载光电系统方面确实要更有优势它是第一个把相控阵雷达装在身上的坦克，也是第一个在炮塔里面完全就不装人的坦克，让躲在超厚装甲的车身当中的炮手也能通过电子眼和超视距指挥系统来引导导弹准确的飞向目标，在敌人还没有来得及发现它时呢，就丧失了战斗能力。另外正好提到了无人炮塔了，这绝对是 T-14最亮眼的一项创新。刚才我们也说了 ，M1 发射最新的穿甲弹时 ，T90 和 T80 都会害怕，但是 T-14呢，至少成员舱是不用害怕的。这里的装甲采用的是第4代孔雀石双重爆炸式反应装甲，其防护水平据说是超过了1200毫米军制装甲。看来 M1 唯一的下手目标就只能是 T-14顶上那个没有人的炮塔了。所以从火力和装甲防护上看起来，好像是 T-14更胜一筹。那接下来咱再比比主动防护呗。T-14是生来就有的，并且这套系统可以通过各种软杀伤和硬杀伤来干扰、破坏、拦截来袭的导弹、破甲弹、火箭弹，甚至是动能极高的穿甲弹。那 M1 呢？以前没有，但现在有了。它将以色列开发的，并且已经经过实战检验的奖杯主动防护系统引入了过来。尽管技能栏里面缺少了防穿甲弹那一条，但考虑到它是真拦过，而另一边目前只有 PPT， 所以在主动防护这方面，姑且认为 M1 和 T-14呢是不相伯仲的。好，那就再往下看。机动性 ，M1 装的是1500匹马力的燃气轮机，而 T-14装的也是1500匹马力的柴油机，所以两者的机动性是相当的咯。非也得看它俩的重量了。随着 M1 不断的往自己身上加东西，最新的 M1A2S1P V3 已经来到了将近70吨的重量了，而 T-14继续维持了俄罗斯坦克的轻量化，只有48吨的重量，所以它俩要是真在路上飙起来呢，肯定是 T-14会更加灵活的。而且这还要看它俩是在哪儿飙了，也许有的地方 M1 是根本过不去的，比方说限重50吨的桥。实际上为什么俄罗斯的坦克一直都比西方的坦克要小巧呢？原因很大一部分还真的就是在桥以及铁路方面了。俄罗斯的桥梁和铁路等基础设施大多都无法承受50吨以上的重压，所以以前 T72、T80、T90 会受此影响，现在到了 T-14呢还得受此影响。你不能说造出一辆大坦克却又无法亲自开去参战吧？
以前坦克设计的逻辑是保护全身，因为成员既分布在车身中，也分布在炮塔里。那俄罗斯的工程师呢，就有点犯难了，这又要多加装甲，又要装上足以击穿西方坦克的大炮，还得要控制体重，怎么平衡嘛？只能做小一点吧。这在 T72上呢，基本上就已经达到极限了。可西方的坦克却凭着自己的基础设施好，越变越大，越变越重。现在你一辆体重已经比别人轻了快1半的坦克，还拿什么跟人家 PK 呢？炮马加不上去了，装甲也加不上去了，难道就只能认怂了？你别说，人有的时候是要被逼逼才行的啊！俄罗斯的工程师们突然就意识到，既然只有大炮和人员最重要，那咱们为什么不将大炮和人员分开呢？大炮还是要上最大的，这个重量咱不能牺牲，而人员全都坐进车身当中，这里我给你们安排最后的装甲来保护。至于炮塔嘛，由于是遥控操纵，防护就不那么重要了，可以减轻装甲，这样不就完美平衡了吗？所以 T14的机动优势呢是怎么来的？好了，火力更优，防护相当，机动灵活。这么看起来 T14打 M1颤抖的应该是后者咯。我们一开始就说了啊，以上都是纸面数据，实际上情况可能是完全不一样的，不管是单挑还是群架。单挑，由于 M1在上个世纪70年代就服役了，所以从车辆到人员都是经验丰富到不行啊，加之美国这么多年来就根本没有闲着，实际操练的时间也比俄罗斯多了去了。两者比起来，一个是老司机，一个是驾照还没有考出来的小萌新，怎么打嘛？另外 M1 这个平台啊，底层基础呢还是纯机械、纯人工的，哪怕这么多年添加上去了很多的电子和自动化设备，但你看它装弹不还都是在靠人手吗？所以可靠性就非常的高，哪怕所有电子设备包括瞄准系统都被破坏了，只要人的眼睛还能看得见的话，依然是可以开炮的。再反观 T14 呢，它就是硬币的另一面了，对摄像头、对传感器、对雷达、对各种各样的电气系统的依赖程度呢非常高。说的不好听一点，偷偷摸摸爬上炮塔，用一罐喷漆都可以将它撂倒了。那如果是打群架呢，就更没得打了嘛。美国陆军当前正常运营的各种版本的 M1 呢，应该是超过了2000辆的。而 T14 基于俄罗斯此前和目前的经济状况，生产一拖再拖后，直到现在还都没有正式入列呢。另外，现代坦克战就真的只是坦克打坦克吗？当然不是啊，还得要看军队整体的战场管理能力，比如来自卫星、无人机、战斗机和地面人员等多个方面的信息整合、分析、决策等等。只有坦克好，那是远远不够的。好了，纸上谈兵呢，今天就到此为止了。说错的地方就请大家帮我纠正和补充吧。我是火箭叔，关注咱们下期再见了。美国计划在2024年重返月球，我们也正在为载人登月准备更大的火箭了。这让我想到一个有点脑洞的问题啊，如果登上月球的航天员由于突发情况回不来了，会怎么办？理论上，这在现在呢，应该不是个大问题啊。毕竟电影里面都去火星救过马特·达蒙了，真要去近得多的月球把人给接回来，想必是可以实现的。只是换到50多年以前，当阿波罗11号第一次将人类送上月球后，如果出了意外，阿姆斯特朗和奥尔德林还有多大概率能够活着回来呢？我是百科全书火箭叔，今天我们就来 What if 吧。事实上啊，他们还真的就差一点被困在了月球上呢，因为当时负责为登月舱上升段点火的开关居然断了。要是点不了火，上升段就无法离开月面，2名航天员不就得留在这儿了吗？好在啊，关键时刻，奥尔德林摸到了自己口袋里面的一支沾尖笔。当他战战兢兢地将这支笔对准点火开关原来所在的小孔插进去时，奇迹发生了，他居然可以工作。这不仅让登月3人组松了一口气，更是让地面上的尼克松总统呢松了一大口气啊！因为此时他的手上可能正拿着另一份早就已经准备好的电视讲话发言稿了。开头是这样的：命运注定，到月球探索和平的人们要留在月球上安息了。尼尔·阿姆斯特朗和巴兹·奥尔德林这2位勇士深知他们已经无法回归，但是他们也明白，他们的牺牲将给人类带来希望。好在这份稿子可以暂时放下了，不过这纯属运气，对吗？按照规定这2位航天员在重新进入登月舱之后呢，是要把身上所有的东西都扔掉才对的。奥尔德林都已经把昂贵的哈苏相机给扔了，可就是这么鬼使神差的留下了这支看似并不重要的沾尖笔。所以，万一他真的很听话，连这支笔也给扔掉了呢？NASA会怎么做？
他们能干的其实也就只有一件事，就是给总统赶紧打电话过去，让他再重新拿起那一份发言稿嘛。是的啊，他们从来都只有一个计划，那就是登月，而不是救援。因为像火星救援那样用下一个任务的飞船去把上一个任务留在外星表面的人员给接回来，在阿波罗计划时期是绝对不可能的。理由大概如下：第一是尺寸限制。为了完成月面的降落和起飞呢，登月舱被设计得非常狭窄，想要在里面容纳下4个人几乎就是不可能的。举一个实际的例子啊，当第一位航天员从月球表面返回时，他不得不先进来，然后关闭舱门，退到飞行驾驶位之后，才能腾出空间，重新打开舱门，让第2名航天员给进来。我们看到的登月舱的内部照片呢，无一例外全是用广角镜头拍出来的，因为那是唯一的方式，就差用上鱼眼了。在拍摄电影《阿波罗13》时，为了方便，登月舱里面的空间呢，实际上是已经被放大了的，即便看上去已经十分拥挤了，可以想象真实的情况会多么的糟。第二个理由是重量。登月舱从来就没有考虑过要承载4个人的重量的，估计这一上去啊，可能飞都飞不起来了。第三，成本。这里既指实际发生的金钱成本，也指潜在的机会成本。土星5号每次发射要烧掉纳税人10亿美元的真金白银，那还是数倍于现在的1960年代的美金哦。然后就像那句话说的，我们在一个几乎不可能的时候去了月球，都已经赌上一次失败了，还非要再冒一次同样的险吗？而且即使冒险成功了，他们大概率面对的也只是2具已经僵硬的尸体而已。是的啊，在缺乏补给的狭小登月舱里面，2名航天员是撑不了多久的，既没法去种土豆，也没有足够的能源去长时间的维持循环系统工作，不是饿死就是闷死冻死了，是等不了马特达蒙那么久的。花10亿美金冒巨大风险带回2具尸体，其他什么也干不了，这成本你看看还留在珠峰上的绿靴子就明白是没人会干的。所以说来说去，2位阿波罗航天员活着回来的概率就为0咯。非常接近啊，除非 NASA 真舍得花钱啊。在阿波罗计划的早期呢，关于如何登月其实是有3种方案的。第一种是直上直下，就是火箭发射后直接飞到月球，然后垂直降落，任务完成之后再直接起飞回到地球，中间没有复杂的对接环节，是最有吸引力的方案了。但是它需要一枚超大型的火箭，开发周期和开发费用呢都是 NASA 难以承受的，所以很快就被放弃了。第二种方案是地球轨道交会。先将推进单元发射到地球轨道上，后者再将载人单元发射上去，两者对接合体之后呢，再出发前往月球。SpaceX 的星舰大概参考的就是这种路数吧。它一开始在 NASA 的内部呢得到了大力支持，尤其是那些看到了它有成为未来空间站潜力的人，更是不遗余力的为它站台啊。然而最终呢 NASA 却选择了一匹黑马，一开始得票最少的月球轨道交会了，也就是阿波罗计划真正执行时的模式。轨道器和登月舱到了月球轨道再分离和组合。我们的嫦娥5号呢也是这么做的啊，只不过它没有载人罢了。当然前面2种方案也没有白研究，比如第一种方案其实在早期的时候呢就已经衍生出一种新的想法了。在这个想法里面呢，只派1名航天员去到月球，然后故意将他留在那儿，通过发射货运火箭来给他提供持续的补给。那什么时候再把它接回来呢？等 NASA 把有能力去接它的大火箭研发出来之时呢，就可以了。求这位航天员的心理阴影面积啊！这样做当然是有好处的，可以更快的登上月球，抢下太空竞赛的第一呗。但估计 NASA 呢是有认真的去求心理阴影面积的啊，结果发现实在是太大了，就没有这么干了。但这个计划之所以存在，就说明至少往月球上发射单独的补给火箭完全可行啊。既然月球勘测者1号都已经在1966年实施过软着陆了，那么把食物和氧气用最快的速度送到航天员的身边，问题不大嘛？只是 NASA 的肠子可能都要悔青的，因为他们在一开始明明还有一个便宜得多的选择，这就是紧急月球逃生系统 LISS， 它长这个样子，折叠在登月舱的侧面，在必要的时候呢，可以拉下来坐上去，点起火飞起来，手动的找轨道器对接去。驾驶它一定相当兴奋吧？好了，开个玩笑，所有第一次的冒险呢，都充满了不确定性，一去不复返，并不是闹着玩的。向那些无惧无畏的航天英雄们致敬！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不一样的科学知识讲给你听。Elon Musk 曾经这样评价氢燃料电池：非常愚蠢，更像是一种营销策略，而不是新能源汽车的长期解决方案。
他的评价有道理吗？氢燃料电池真的有这么不堪吗？他所使用的锂电池就一点毛病没有吗？好，咱们今天就来简单讨论一下，顺便再拉一种新的电池杀入战局。固态电池，一个一个来啊！先说今天用的最多的锂电池，本质上呢，它就是我们的手机、相机、笔记本电脑等等这些移动电子设备里面的电池的放大版本。只是放大的不单是体积，还有数量。跟使用单个单元的小电池相比，电动汽车里面的锂电池呢，是将数千个这样的小单元捆绑在一起，形成的一个容量更大的组合体。因此才能够驱动汽车这样的大家伙嘛。和传统的铅酸镍铬电池比起来，锂电池的能量密度要高很多，所以不仅能够储存下更多的电量，连使用寿命都要长得多于是就非常适合拿来作为新能源汽车的能量供应源了。到了今天，很多充满一次电的锂电池电动汽车呢，已经基本上能够跑过跟加满一箱油的燃油汽车差不多的里程了。这么看起来是美好的。但是它也有天然缺陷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安全性。锂电池的稳定性其实并不是可充电电池技术里面最高的，它怕高温，它怕过充，它怕过放，它还很怕碰撞。因此它们就需要更高的保护级别，不仅是物理上的盔甲保护，还包括系统上的电子保护啦。每个锂电池呢都需要有专门的保护电路，以确保它们能够在安全范围内去运行。这些呢就势必增加了整个系统的成本、复杂程度和重量嘛，成为锂电池的一大缺点。而因为这个大缺点，其他的一些小缺点也冒了出来了。比方说，这样的电池更难回收，它们的轮胎会因为重量的增加而更快的被磨损，开发周期也因为要考虑1/3车重的电池该如何平衡分布而拉得更长，等等等等。另外尽管锂电池已经拥有不错的生命周期了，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其充放电的性能呢也会下降，而且这跟你用多用少还关系不大即使摆在那儿不用，它的性能也照样会往下掉的。当然最后一点就是所有人都绕不开的里程焦虑了。再怎么样，锂电池的容量还是有限的，还是跑得不够远的，还是需要比加油久得多的充电时间的。短途开开还行，要是跑长途嘛，就得要再认真考虑考虑了。那开长途就真的没有享受清洁能源的资格了吗？哪里不是还有氢燃料电池驱动的电动车吗？尽管马斯克说他非常愚蠢，但其实他有一些优势呢，是远超锂电池的。比方说能量密度，压缩氢气拥有高达4万瓦时每公斤的能量密度，而锂电池呢，对比起来，最好的情况下也只有可怜的278瓦时每公斤，仅仅只是前者的0.7%都不到。这意味着使用氢燃料电池的汽车可以在不增加更多重量的情况下带来更大的续航里程，再加上它是加氢而不是充电的，因此可以获得像是加油那样的时间优势，彻底的就没有里程焦虑了。你看多好，既实现了100%的绿色环保，又没有一点的里程焦虑，它会不会才是新能源汽车真正的未来呢？光看好处当然是这样但是等我们绕到它的背面，就不仅要感叹一下为什么马斯克如此不待见氢燃料电池了。有人会说安全是它的头等问题，这个不假氢气具有相对较低的燃点以及非常宽的空燃比，是一种自带危险的气体，尤其是考虑到这里用的还是它的压缩状态。但是可能让你感到意外的是，跟汽柴油这类石油衍生燃料比起来呢，它却拥有一个巨大的优势。它轻它大大的轻过了空气所以就能够在发生火灾时呢，通过打开紧急泄压阀，快速的将它吹到空气当中。即便此时它被点燃了，也会像一个大火机一样对着天空去燃烧，并不会伤到周围的人和车的。实际上，丰田甚至还用子弹射过他们的氢气罐呢，结果跟电影里面子弹打进油箱的效果彻底不同，没有爆炸，没有燃烧，仅仅只是让比空气更轻的气体通过弹孔逃逸到了空气当中而已。所以这么看起来，安全性并不是氢燃料电池的一个大问题。那什么才是呢？是成本，是效率，是它到底绿不绿色了。先说成本虽然氢是这个宇宙当中储量最为丰富的元素，但是它基本上是不会单独存在的，而是跟水、碳氢化合物，比如甲烷，还有其他的一些有机物结合在一起。因此，要把它作为燃料呢，首先第一步就是要将它从这些化合物当中提取出来了。可惜的是这些过程要么根本就谈不上绿色，要么花费高昂，要么就效率低下。目前大部分的氢气呢，都是通过一种叫做蒸汽重整的过程来制造的。
它通过将高温水蒸气同天然气结合来将其中的氢气提取出来。这种方法一是排放了大量的废气，所以并不环保；二是浪费了大量的热量，所以非常低效。如果把它作为燃料用到氢燃料电池当中，那还不如直接在汽车里面烧天然气好了。绿色和效率两头都没有占到，干嘛还多此一举呢？那就试试第二种方法。电解水产生氢气如何？这次咱们用来自绿色能源的电，比如太阳能、风能等等，环保就没问题了吧？可是它也照样效率低啊。大约有30%的能量在转换的过程当中呢就损失掉了，因此拉高了成本。再加上大规模的建设基础设施、建设加气站、建设输气管或者建设分布式的氢气生产车间，都是要花很多钱的。平摊下来，现在的结果就是它每开1公里呢，就要比锂电池汽车多花8到10倍的钱，基本上就谈不上什么经济性了啊。最后还有效率的比较啊。刚才我们已经提到，在用电来生产氢的过程当中，大约有30%的损耗了。其实总的损耗远不止如此啊。压缩氢气时的损耗、储存和运输时的损耗、电池内部的转化损耗、直流交流的切换损耗等等，这些即使在最好的情况下，氢燃料电池最后也只能输出其原先1/2还不到的效率，可比锂电池要低得多啊。所以它前面的路还长着呢 ，Elon Musk 可以继续正确一阵子了。但是也不能掉以轻心啊，因为一项新的电池技术很可能要来砸他们的饭碗了——固态电池。其实也算不上新啊，因为固态电池早就在一些小型的电子设备上使用了，只是以前呢它们不好充电而已。把固态电池用在新能源汽车上有什么好处呢？第一，由于它使用的电解质换成了固体，所以体积上大为缩小，只有锂电池的1半左右。在同样的空间里面呢，咱可以装进去2倍的电池，从而带来了翻倍的续航里程，很大程度上就解决，至少是大大缓解了里程焦虑的问题嘛。其次，由于没有液体，它很安全啊，即使被破坏也不容易引发危险，于是保护措施呢就能够大大简化，带来实质性的减肥瘦身了。成本下降，重量下降，既可以让电动车轻装上阵，也可以在原本的基础上装上更多的电池，带来不可思议的大续航嘛。总之，灵活性就大大增加了。最后，其充电效率更高，因此充得更快；其使用寿命更长，因此能够覆盖汽车的整个生命周期等等等等。是不是新能源车的梦想伙伴呢？当然是的啊，只不过它离大规模生产和使用呢还是有距离的。科学家和工程师还在寻找更好的固态电解质材料，而在这之后呢，生产商还要想尽一切办法来降低它的成本，才能最终被市场接受嘛。不过，电动汽车的未来呢是越来越光明了。你们注意到了吗？神舟13号在发射期间地面测控站在汇报监测状态的时候，不断提到了一样东西 ：USB 正常。青山 USB 雷达跟踪正常。东风 USB 跟踪正常。青山 USB 跟踪正常。所以，此 USB 跟我们电脑上面的 USB 到底是一个东西吗？当然不是啊！神舟13号上面的 USB 是统一 S 波段系统的缩写，由英文 Unified S Band 翻译过来，保留首字母之后呢，就成了 USB 了，正好跟电脑上面的 Universal Serial Bus 通用串行总线的缩写 USB 撞了个车，但却完全就不是一个东西啊！天上的 USB 是航天器测控和天地数据传输系统的一个重要组成部分，它具体是怎么工作的呢？这个咱们可以从第一次载人登月直播讲起。1969年7月20日，阿波罗11号载着2名宇航员在月球上成功着陆。阿姆斯特朗代表全人类在月球上面踩下了第一个脚印的画面呢，通过电视直播被6亿人同时看到，由此激起了一轮太空探索的热潮。但其实就在几年以前呢，当 NASA 着手研发能够将人类送上月球的火箭和飞船时，还没有几个人是真的相信的。因为那个时候，就连上过近地轨道的美国宇航员都屈指可数想要登上月球也太狂了吧！所以无数的质疑就向 NASA 涌了过来。他要是不能尽快的、清晰的、明确的证明自己可以的话，那么就要面临着随时被讨伐的危险了。所以，什么东西能够成为最有力的证据呢？当然是将宇航员在月球上行走的画面给直播出来虽然那个时候的 NASA 已经可以用无线电同飞船之间通信了，但是呢，代价却不小它用到了很多单独的天线来分别发射语音、遥测和跟踪信号，所以既复杂又笨重，还不那么的可靠。你想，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还硬要往里面插进去一个视频画面的传输的话，不是雪上加霜吗？
于是 NASA 就痛定思痛，干脆趁此机会开发出一个全新的通信系统，一揽子就把问题解决掉算了。这个呢就是 USB 了，统一 S 波段系统。它可以将原本使用不同频率和不同天线来发射的信号调制结合到一起，成为一个单独的 S 波段信号，使用一个天线来发送，是不是就轻便很多了呢？等到了接收端呢，再来一次解调操作，就能将原始的遥测、指令、声音和视频等信号给变出来了。阿波罗11通过它呢，先是将信号发送到位于澳大利亚的追踪站，然后到了这儿呢，画面被解调出来之后，转换成标准的广播电视信号，再通过卫星发送回休斯顿的控制中心，接着就能够从这儿向全世界进行广播了。好啦，这就是 USB。一句话总结它就是天地间数据通信的一揽子解决方案。好是好，但也有缺点，因为 S 频段的带宽较窄，传输速率也较低，所以就越来越无法满足现代火箭和飞船数据回传的需求了。其实别说现在就是当年的阿波罗11，也是在对视频信号进行了大幅压缩之后呢，才实现回传的。你看它的画面并不流畅，对不对？就是因为采用了省流量的低频扫描来拍摄的原因嘛。那到了现在，问题岂不更加严重了吗？的确是这样啊，所以还有别的方案吗？当然是有的啊，这就是我们自己开发的 Ka 频段高码率天基测控系统了。它已经在2020年12月长征8号遥1运载火箭的发射过程中成功的进行了试验，可以做到发射全程无盲区的遥测覆盖，并且直接就把数据传输的能力提升了300倍。这是由于跟 USB 使用的 S 频段不同 ，Ka 频段的频率较高，所以可用的带宽也较高，就能够装下更多的数据了。而且它的速率也较高，所以数据传输的也就较快了，每秒可以达到上百兆，综合起来就带来了质的飞跃。伴随着我国越来越大的火箭和越来越频繁的太空探索任务，这项新的技术呢，也必将迎来更为广阔的用武之地，一起期待吧。最后考大家一个有趣的问题火箭发射前的倒数，它究竟是走个形式呢，还是确实有所意义呢？留下你的答案吧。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不一样的科学知识讲给你听。